没有解癖，就莫有痛苦。作者：福安谷观音阁。现在的病产生的原因有两种，第一是太注重营养，第二太讲究卫生。很多人很怕营养不良，现在人不缺营养，他们误会养生就是补。中医有句话叫邪能练补，经常要补的人往往容易生病。人类最高的营养不是人参这些补品，而是五谷。可以人们都不知道，舍弃五谷去找补品，就有了所谓的富贵病之类的。第二块我们就讲一些卫生的问题。现在人对前景也是最大的误会，以为莫有细菌或者抗生素之类的就是前景。细菌真的是很冤枉，人体内细菌多的数也数不过来。细菌也是人类的朋友，比如大肠杆菌。这样子就产生一种错误的判断，肯德基、麦当劳，这些高温杀菌过的，一定很卫生。是这样子吗？你想看，一个东西，连细菌都不吃，人吃进去会有什么反应？因为人类的错误判断，产生了许多消毒液，包括洗衣粉、洗洁精，产生许多有害物质。人类想助创造一个没有细菌的环境，结果呢，病却越来越多。病越多，是因为污染吗？不是的。是人类的恶业才产生病。爱钱竟是可以，但不能过度。人吃饭时都嫌弃别人脏，要用公筷母勺，但肉是带住毒素，是最脏的，肉却吃得津津有味，常喜欢喜的前前净净，但不知道大肠内就是大便。你看人类吃的，比如青菜，大便是青菜最好的肥料，猪吃剩下剩饭，鸡鸭就吃虫子，人类也吃鸡鸭猪肉，吃得津津有味。你说什么是脏，什么才是前净呢？当然这次讲的不仅是环境的洁癖，主要是心灵的洁癖。心灵的洁癖就是对立心特别强，包容不下沙子，然后自己定制的善念观念特别强，所以心灵洁癖才是最可怕的。比如有人交朋友一定要交怎么样的人，或者带领下属一定要满足什么要求，要求太高太苛刻，这就是洁癖。如果要求太苛刻了，不知道圆融，你去做事业一定做不大，交朋友也一定不多。佛教的发展最主要归于四个字：佛门广大。大家要知道，不能以一条标准去衡量修行人。出家人可能做得不好，但他能出家，能去修行，我们都要去赞叹他。修行很不容易。佛的心量是广大的，哪里有那么多的对立？作为凡夫，他一定有做得不好，不够如法的地方。但也一定有做得好的，如法的地方。我们不能以一条标准就抹杀一个人。人是全方位的，不能以这个简单标准来衡量。人和人之间相处也是一样的。你看到他不足的地方，其实是你的一条支线，去衡量别人而已。夫妻之间也一样，会一直看到对方的不足，然后放大不足，到后来就看不到他的好处了。然后就闹离婚了。这就是自己内心有洁癖。人最大的痛苦不在于缺少东西，而在于对立心是非观念太犟，以自己的支线来衡量别人。凡夫的心量是很小的，他会很执着。看到某修行人过午不食，而且持金钱戒，他就觉得他最有修行。其他的喜欢钱的都不是好修行人。
凡夫就是这魔执著。在民国时，太虚大师提出改革，又因为大师和政府官员走得紧密，就被人说为政治和尚，甚至佛教内有些人都要骂他。现在发现他的改革确实给佛教注入新的血液，现在到处在办佛学院，就是太虚大师提出的。做为佛弟子，一定要放开心量，三教九流都要能交往，不要觉得人家没有学佛就看不起别人，人家经营卖猪肉就觉得人家业障重，或者看到别人吃肉就说这个人没有善根，是佛弟子内心太有洁癖了。而这个洁癖往往是一种病态，有洁癖的人总喜欢用圣人的标准来衡量别人，或者内心定一条清规。要记得，常常去评论他人的人，内心就是染污。有的人跑道场，跑多了，就起分别念，那个道场修行好，那个道场没有修行，就会对比。要知道，每个道场都有它的好。只要是善的，它能存在，就有它如法的地方，以及适应的人群。我们要有这个高度。我们讲要论事不论人，事情有如法和不如法，但人却莫有如法和不如法的区别。 http://blog.cn.com/s/blog/7 4 c 3 4 3 1 0 0 1 0 2 vhcp.html